于是楚风做出了一个决定，这是他此时此刻的临时决定，算是大发慈悲，也算是多管闲事。但楚风此时此刻就是想做这一次这样的事，他想揽下此事。先前那座大殿内，谁得到了空白令牌，自己交出来。楚风目光扫向远古种族众人，远古种族的众人，有人用眼神提醒，有人干脆暗中传音，最终矛头皆指向3个红袍人。3个红袍人似是真的怕了，也似是知道在劫难逃，没有一人有狡辩，纷纷将手摸向乾坤袋，取出各自的空白令牌递给楚风。另外2个红袍人的斗笠也掉了，但楚风却看不清他们的真容，因为他们鼻青脸肿的，已被打成了猪头，虽不及性命，但皮外伤也算严重了，左路都一瘸一拐，多少是伤及灵魂了，是被秦玄打的。尽管这3个红袍人是欺凌当代武者的罪魁祸首，但当众人报复的时候，真正敢对3个红袍人出手的也只有楚风和秦玄。至于宇文炎日，从始至终没出手，他当然不怕对方报复，只是觉得没必要。楚风少侠，是我们有眼无珠了。那偏胖的红袍人将令牌呈上的时候，还顶着那一变猪头的脸，冲楚风咧嘴一笑。紧接着另外一个红袍人也凑了过来，他同样大嘴一咧，牙都掉了几颗，但却笑得灿烂，看起来十分滑稽。咱们也算不打不相识了。被楚风踩在脚下的那个倒是没说话，但也默默将令牌送了上牌。3人总共交出36块令牌，这倒是那座大殿的总数。知道错了，楚风问。误会，都是误会。2个红袍人灿烂却不失尴尬的笑着，这种笑容楚风见多了，就是怂了，想化解此事了。这一幕看得当代武者爽快无比，看着他们跟狗一样在楚风面前摇尾乞怜，竟比他们动手打远古种族还过瘾。果然，修武界最靠谱的真理永远是武力，是不是误会？你们心里清楚，不过真知道错了，就把身上所有宝物交出来吧。楚风说这话的时候，目光特意环视了一眼远古种族的众人。此话一出，所有远古种族族人脸色一变。楚风少侠，你该不会是要抢我们吧？那偏胖的红袍人的表情变得很不自然，话怎么说的这么难听？什么叫抢？这叫补偿。楚风道。楚风少侠，我们被打的也不轻啊，这件事还没结束吗？红袍人苦笑着说道。竟然有些委屈，你们之间的恩怨已经翻篇了，但事情过去了，不代表你们的所作所为就对的。你们先前的无礼碍我眼了，但我心情不错，还不想将事做绝，所以给你们将功补过，让我顺眼的机会。怎么，有人不想珍惜吗？楚风话罢，杀意涌现，这是威胁，也是警告。珍惜，珍惜。红袍人不再嘴硬，率先呈上乾坤袋。见状，其他人也是纷纷送上乾坤袋，就连那些没有欺凌当代武者的远古武者也将乾坤袋送了上来。但楚风却大袖一挥，将他们的乾坤袋退了回去。你们不用，这恩怨分明的劲，莫说远古种族的女子，就连一些男子也是目光复杂，显然被楚风的折服了。当然，只是那些被退回乾坤袋的人，那些乾坤袋被收下的人心痛着呢。转眼间，几乎所有人的乾坤袋都递了上来，只剩下一个，就是楚风脚下踩着那个九品半神。怎么，你不想珍惜？楚风低头问。那位没说话，将乾坤袋递了上来。可楚风摸着他的乾坤袋，却不由笑了，因为这里面少了一样最重要的东西。你刚才的神兵不错，怎么没拿出来？你觉得那不算宝物吗？楚风此话一出，那位脸都绿了。楚风少侠，神兵不行啊，那可是……那位开口，可话未说完，楚风便说道：命重要还是宝物重要？那位没有回答，直接手腕一转，刚刚出现的神兵斧头便递了上来。楚风收下此物，看向在场众人：诸位，再提醒一下，我要的不只是你们的乾坤袋，而是你们身上所有宝物。别耍花招，除非你们觉得你们身上隐藏宝物的手段比此地隐藏的阵法还要高超，能逃得过我的眼睛。见状，那些有所隐藏的人也是不再隐藏，将身上的宝物全都交了上来。他们知道楚风没吹牛，他能轻易破开此地的石柱结界，就已经证明了他的观察力。这一次收上来的宝物可比先前贵重的多。不说别的，远古种族的底子真的很厚，只是神兵就缴获3件。楚风自然也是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楚风没有将这些宝物分出去，而是自己全部收了起来。这不仅仅是不想转移仇恨，关键这的确是楚风自己抢的。楚风将承担所有风险，自然也没有分给别人的理由。随后，楚风又看向远古种族众人：其实今日我可以杀人灭口。楚风此话一出，众人瞬间脸色苍白到极点。其实他们怕的就是这个，只是我做事向来恩怨分明，你们的所作所为还没有到我杀人的地步。其实今日若不是你们先找麻烦，我也绝对不会抢你们。但我也知道你们之中肯定有人不服，没关系，我楚风专治不服，你们谁不服可以报复，谁想报复就冲着我楚风来。但我提醒你们一句，我不管你们父母是谁，师尊是谁，身后势力是谁，这一次我已手下留情，若有下一次，我定不留尔等性命。滚吧！楚风前面语气平和，可最后2个字却是携带杀意。这下的远古种族众人身躯一颤，于是纷纷转身，直接进入了那离开的结界门内。就连那些没有被报复的远古种族族人也跑了，楚风也没拦着。就算他们先前没欺压当代武者，可他们选择了阵营，
却没有选择阻止。恩怨分明是楚风的素质，但不代表那些人真的无罪。有的时候，旁观者也同样有罪。